课，就像 A 到 Z 一样。嗯，保持着轻松愉快心情，接受吧。马总说。耶，我打完了，被刺了一下，是没什么感觉，就是被针扎一下。等待的时候，听喂叫的时候比较紧张，希望自己没什么症状了。嗨，今天呢才发现是九三军人节，我居然在军人节这天去打了疫苗，就要像军人一样勇敢，打就打。我从早上大概十点半打完，到现在大概过十一个小时，那我的感受是没有什么特别不适啊，身体有点微烧之外，我的手臂打完的地方会有点酸痛，就像你做重训那样子，隔天的酸痛。现在呢，想说还是早点洗完澡，早点休息，然后如果觉得不舒服的话，就马上睡了。量一下现在几度啊？您的电话将转接到语音信箱。37.0还好吗？看一下右耳。37.2还好啦，微烧啦，就像我自己一样，是属于小闷烧那种。好啦，今天应该就先这样，等一下就早点睡觉，多喝水。嗯，晚安。Oh no！ 嗨，今天已经打完疫苗过了48小时了。那我一开始实在有点太低估它了，到第一天晚上全身酸痛，就像感冒那种酸痛感。连眼珠子都会酸痛，他吃了大概2颗退烧药之后，就慢慢恢复了。现在可以出来走路了呢。希望大家打完还是要注意安全，多喝果汁，补充维他命 C， 勤洗手。这样啦，身体健康，拜拜。就是我打完之后，有持续的一直喝电解质。希望可以把那种不适感降到最低。其实内心会有点怕啦，我觉得内心的心理压力可能会让你自己产生那种身体不舒服，可能稍微一点点不适就觉得啊，应该是打完疫苗的症候群吧。